我是吴安。明后两天还有下个礼拜5月3号、4号，还有5月5号的星座运势到底如何呢？赶快提醒你，有三个星座运势非常旺盛，在这边要恭喜你了。首先要恭喜处女座的朋友，在工作场上非常不错，还会有贵人来帮忙，让你效率增加哦。天秤座朋友也不赖，在感情上是如鱼得水，另外一半非常的支持，而且非常甜蜜。而天蝎座朋友更是好运当头，不但突破瓶颈，而且心中还有很多的新规划。不过三星座运势弱一点，在这边要留意了。牡羊座朋友特别容易在投资理财上有大破财的倾向。巨蟹座朋友做任何决定前，一定要参考一下专家的意见。而狮子座的朋友呢，虽然运势不错，不过身体方面一定要多加保养哦。不同星座幸运数字和颜色这边提醒你，火象朋友呢是咖啡色系，最佳数是8；土象朋友是蓝色系，最佳数是9；风象朋友是粉红色系，最佳数是6；而至于水象、水瓶朋友是灰色系，最佳幸运数字是1哦。